没有人比我了解你们。防护罩，英国机场集训赛第一名。Mike，三年参与过24次投。周兰，他拒绝了 MIT 的邀请，因为不想说外语。王大法，你是怎么算出来的？ 你们本来的命运可能是农民、工人，但是今年你们来到了这里，少年班，你们就有机会成为你们自己，别傻，就是这个世界上顶尖的人才，天才。谁放屁了？谁放的？格林威治时间8点 ，IMC 成立了一个赛事。 全世界已经有300多个小组在日以继夜的奋战。我应该跟谁约会呢？我，你哪有谁？就我。你们必将要为你们自己、为你们的同类，殊死搏斗，杀出一条血路。暂停，咱不停办。人类的进步真是需要这些人。快点，快点。 这电影是你给看的，一刀未见。